去了什么都看不到。去了什么都看不到。要去吗？没有啊，去啊。没有去吗？对啊，上去就是等一波啊。然后什么都看不到。当然了、啊。就想扣一扣去。好冷哦，受不了。掉下来啊，那什么东西？勾那个鞋子的、啊，就跟我用筷子一样，就跟我用筷子一样用。下的那一段哦，看到不应该不会，因为往下的那个湖是一堆人走路的左边，不是，我们现在在一堆人走路的右边，你再说一个是吗？是，我不要，我没有要去啊，我只是在想那里雪真的蛮多的。边界线到那里，就这样，往左。
对，我又走错了，然后每次都要退一下。今天就一直走山羊路，是不是？你先。就也成功的成为了一个雪场推平的，你看这里很好吧，因为这里很斜，没有啊，这推去体验一下山羊下山法，没有，这里太陡了。诶，所以这里已经跳过刚刚很难，这中间挡路的那一块那里吗？对啊，我们刚刚也有走绿的，但是那个绿的好像滴滴咔咔声音很大。哦，那是绿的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是不是在右边？不是，右边有一个绿的，然后前面我们这个是。是走左边那边哦，好像是比较简单的。我左边哪边？那边直走，跟着棒棒走，对不对？今天回去有大腿二十转，右边绿，右边红，前面黑，前面两个黑。OK 吗？好，就是慢慢走。雪多反而比较好刹车，没雪好难刹车哦。会不会这里平，然后前面很陡？不妙之处啊，那就要大横切吧。那我就要跳得要命吗？
っちゃう。あ、じゃあ、じゃあ。还好它还算软，是冲得过去的，不用硬卡住那种。没有比较省力，什么东西？没有比较省力，怎样会比较省力？我觉得粉粉的话反而比较省力，但是因为是馒头，结果没有比较省力。脚酸啊，在休息。那我换个位置。这又下到右旁边来了，我 Hilton 在那边。很多人来了，我们会赶。正边边的雪一直蹭着滑下去。它也有左右扭来扭去。它有左右扭来扭去，还好，还是用深雪滑板。什么是深雪滑？就是边边雪比较多啊。
撞到手了。Thank you. Thank you so much. You're welcome.真的、啊是冰馒头。我要猜一下，而且我刚刚夹到手来吃哎、欸，还拉不出来。把那个手指夹到板的下面，那个脚底踩的下面。对呀、啊。你那个发出了声还、啊、还要说是带那个沙哑乌鸦声。很痛啊！你为什么那时候要模仿乌鸦？因为很痛啊。哎呦，我的头上一块血，我是怎么敷在地上的？下雨其实是看太阳。嗯，但是看不太到啊。我的篝火上有血吗？要不然弄。什么都没有。对啊，我刚血迹上都是哎。那是血迹呢？不好玩。我们还没有。我这几天玩黑线还没有玩得摔那么惨的，我也不知道。突然陷进一个坑，然后就摔了，还是？我也不知道哎、欸，你不是看着我吗？我有看着你啊，我看起来像是你进了一个坑，然后那个时候身体要凹一下才会推出来，就是要有预备动作。你没有看到它的话，就会那个。夹到中指好痛啊，连手指啊，手指是夹到的时候，中指是刚刚在把板子压回去的时候、啊、哦，但是就是看不见啊，还要再拍一张吗、嗯、哦，你说我们黑线都没来玩就是这些哦？对啊，
要不是昨天出太阳，这个变成冰馒头的话，这里应该还不错啊。冰馒头。啊，你不拍照吗？嗯、我拍一张好了。对、啊。所以这里是山，那个上峰的背后，你看这里就没有什么风。嗯。上面就稀里呼噜风。嗯。吹得很要命。嗯。Hello。嗯。没关系，嗯，这边往左可以往右一点，路是有人来，嗯。被吓到了，就说天哪，都是冰馒头。对对啊，他们也觉得很烦。如果这些不是冰馒头的话，他们一定就会呜呼，发疯似的乱叫。很冷，回去要看看我的肩膀有没有。哇，那里几个人在山羊站吗？还是不是人？是人吧？我现在觉得这里痛痛的，痛痛的，就整个这样啊，然后就飞出去，而且撞到硬的东西。嗯，就是冰馒头。我说那里有人在山羊站，我看你回头看山上，那应该很陡吧？那个就是我觉得我刚如果去的话，就会跑去那，但是这里也是我好像都太腻了点。哦，你说要穿过去？对，穿。如果是用爬的话，他们就不用穿过树了、嗯、因为他们爬的话就是顺着那个道下，但是我是切的话，我就要稍微过点树才到得了。嗯，羊蹄山这么大又看不到，今天就这么大了，好像比你爬的时候差一点。你说我刚刚、哦、你爬的时候下面没那么雾。嗯，好了，来看今天最后会不会放晴。我觉得我又要误掉，糟糕！对呀、啊，要松松软才好玩啊，一馒头就不好玩了。嗯，下段还不错，上段实在是摔死我也。下面就一直很紧。还好有人救我，不然我又想说我还要爬回去拿，然后有人就 I can get it， 然后就帮我拿来了。我就 thank you very much。 下面就跳跳跳，哎呦喂啊，哎呦喂啊，又是冰的，这里要变少一点，而且又硬硬的了，啊，又硬硬的了，都是硬的，一直都是硬的。刚刚那段不是比较松吗？那个段下面还是冰吗？我要擦雪镜了。你要擦？很湿啊。没关系。丸子缆车在这儿。你要坐吗？哦，那个洞风雨啊。嘿，那个公寓就是我们早上停车旁边的那个公寓啊。哦。啊？我也想不起来什么意思。我不知道，然后我在等，又湿了。好。妈呀！还是
还是玛雅，因为真的很难滑。What should I do? 你觉得旁边有路吗？我们冲过这个爬跑到旁边去。你等我一下，我找路出来。你不要再往下滑。嗯。因为我这里看到有一条路，好像没那么好。好了，算了。但是我觉得那个好像可能。但是它万一整个噗滑下去怎么办？我只听到声音，就是很冰。你听一下，大概三个弯，横切三四个。我觉得我快要去撞到这些草了。很硬啊，小心旁边有人哦。我的眼睛，我什么都看不见了。我已经把全部的防寒都解除了，然后都往下拉，然后口罩拉开一点，额头拉开一点。好，先口罩而已。太热，太热。
煎饭。你是啊？对啊。还好没有什么痛到起不来，对啊。嗯。两个。
天气哦，如果是连续下雪下它一个礼拜，太阳不出来的话，这里应该那些红线都还 OK， 不会让你刹不了车。Clubhouse 已经不行了吗？完全不行了吗？啊 ？Clubhouse 好像那个 app 已经下掉了。真的、哦、这么快？对。So soon。它跟聊天室有什么不一样？没什么不一样。
了有很多台湾的这边。好好哦，我要拍一下这个盆地。我到底要不要装起来？我就说右边是人走的路啊，湖的右边。嗯。然后我们那时候在湖这个人走路跟右边。不是不是，这些人走路爬，就是走那条路上去、啊。哦，爬过去。所以我再怎么切也不可能切到这个湖里面啊。哦、嗯。好，你要去哦。我没有要去，我没有要去。我现在决定趁着旁边的那个雪，山羊下这样下下来就好了。省力滑板。我现在是不要放旁边的那个，是不是？啊？我在想，我是。你在调节冷暖度吗？我肉比较瘦，是不是？山上好像看。也是还是看不是很清楚。对，那雨风肯定很大。你要上吗？不要。好。上面的配置跟这里的配置完全不一样。反正我们也不会再去黑线那边的啊，这应该不会太热。
走路走到摔倒，我软脚了吗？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切！呀，不听！
路过的时候我说怎么看起来这里都不大有人，是不是都围起来，然后刚看到路口已经有很多人切进来刷掉了。去，但是有点难。对，他拉的线就是都不能进去，就这样切。继续铺平啊，这里下来要怎么去哈？那上面也有人来了、啊。嗯，会不会是那些那个爬上山的人滑的？嗯，对啊。好、哦，诶、欸，都是粉，弄个粉。切进来玩那个好了，因为那边的粉好像不大有人在用，我觉得好没有声音哦。
说四小时内线，我不知道。我觉得叫是白马的那种，叫杰来很难耶、欸。或者是声音的关系，哎、欸，出来更多了、欸。对啊。有点在树后面。啊，下去可能更低，也有可能在树后面。更多哎、欸，去放放那里。会吗？你可以不要站太高吗？会把我拍得很肥短。再下去的话，电线要更大了。哦，好，这样可以。好。你要不要来？快点哦！不用了，明天回没机会了。没关系了，我会到这。嗯，真不错，好看，算是有看到了。虽然说鱼也在动，我帮你拍了，你下去。我已经拍好了。你下去啊！我不要啊！就你每次泼我的照片，你不要老是泼我的照片了。我后来也有泼我的。是啊，有。好，不要讲话哦，我拍一下影片好了。你要不要我帮你拍一张吗？不用啊。我也想拍你一张，你下去。半身哦，一二三，然后全身，一二三，我们都拍了一下全身，一二三，好，全身很好哎、欸，直的比较好。嗯，那你帮我拍一张直的，越来越低，还可以。
看，看这样子，这样子可以吧？你看这样子。我这样可以，但是我怕你会冻到。没声音。好，一张相机放低一点，看我会比较没那么好。没声音。好。好，好，还可以吗？你有拍到你自己呢，而且你山是歪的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因为我是对着后面拍的。不好，可以重来吗？你可以看一下我帮你拍的啊。因为我的，好，来来来，就拍这样子。我知道，因为我现在逆着，你知道吗？所以，请你下去。我下去了。对啊，再下去。要完整的山哦。预备，三二一，好，下去。我检查一下，还是不是我要的哎、欸？我有些时候我拍的，你都会甩我。你快看一下我拍的吗？我想要这样。你知道我怎么站的？你怎么站的？那所以现在怎样？我让你转个弯，我也转个弯。我转个弯，转啊！这不是方向的问题啊。一样啊。那你先拿着、啊。我要站比较好啊。那你现在要先拿着手机。嗯。你不先拿着，不是又要跟下了？好，先走。嘿，走。嘿。你又要低一点吗？预备，三二一。这三张你先看。哦。嗯。我就很水准啊。什么？就站的位置的问题。不是哦，我刚刚有帮你把相机举低没？没有。啊，你不没有举低呀、啊？再来啊。不要了。你走啊，你先走。坡是不是比较轻松？哪种坡？就中间有一点高的地方。其实那种韵律感跟馒头其实有一点像。嗯。所以练习过中间比较高的地方，也是一种馒头练习。哎呦，我觉得好像山更多嘞。再拍一张。你看，它露出来头了。哎、欸，我上吊了。
走啊，我跟着。我跟着你啊。搞得有点痛哎、欸。
山羊擦边下是今天最神秘的花瓣。雪道吗？这个最起码你觉得树比较少，对吧？这是黑线、啊。
其实哈，我刚看了地图，嗯，沿着缆车旁边一路直直下去，就一条、两条、三条串起来的黑线。你是说地图有什么？对对对，然后我们有下过其中一个、就是馒头那个。嗯，对啊，我们是用红线还是绿线接到那个黑，但是这个黑也接下去也可以接到那个黑，就感觉不是很好。感觉不是很好。消失了，好像不是我们，是他误，不是我们误，哎，我们自己很清晰，哎，他误了，真惨。所以其他副的学值跟这边会差不多吗？还是他向阳面啊什么不一样？我觉得比他副的学值更好。Village 比较偏南面，南面就是日晒嘛。嗯，比较富是偏东。那我们的好吃的地延到明天去吃海尔特吧。啊？你也会带我去吃海尔特吗？花园？就要去花园逛啊。对吧？会去吃吗？对。也没有地延啊，其实本来是今天吃这个，明天吃那个。那、就算了，今天就省钱了。也没有很省啊，要2000块。就是让你吃泡烂的咖啡。
次坐缆车的时候，感觉生意更好，感觉七八个在等。
要下去了呀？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我是要跟你啊。左脚啊，左脚是有半举着，然后左脚没有在，然后我左脚超级酸，是啊，哼，身体稍微往右，稍微脚往上，左脚就几乎不会到，真的，我超级酸。左脚好酸哦，怎么办？我左脚一直用不到，这样半举着不行了，左脚快酸死，快酸死，快酸死，很酸，你都不会吗？有一点，好酸啊，酸死！我回去要再贴一片。这次都没有用到，切一片好。右脚好像没事，左脚超粉粉。确实，唯一缺点就是，就是只有左转三阳切，没有右转三阳切。你说两脚不平衡啊？对，整个我觉得整个 village 都是左脚三阳切。哦。因为它下山的三四的问题，对啊，要右脚上切的话就我要先切去前面很远的地方。什么左脚？应该是右脚啊。左转三阳切。对，它被我压了。嘿呀，你这样不好。我要让左脚也有脚踏实地，不然我脚好酸，受不了，受不了。好了，
天道这么过来的，可以等一下可以一直用另外一只脚的吧？这一路切回去啊。嗯。这样子跑跑跑。哟呼！哟呼！Thank you.
下去那边一点。我现在只在想，我刚看到了最后一段。横着骑啊，可以吗？不要不要，
不是，前面这个吧？没有啦，很接近的那一个啦。还有下面还有一个。对。有点远，另外一个路看起来比较近一点，前面还有一个岔路。所以大家要坐坐看这个缆车是吗？好酸哦。就是黄黄的物质啊，快，嘿，很深，超级深，嗯，你不用担心它倒，哦，踩下去，陷下去，对啊，还有个中间站，中间站是怎样？可以在中间下车啊，是，不然是不是给这个维里这个？嘉义这一站的，啊？这是好几家小店，这一间是第一间，然后我们到底是要去哪一间？我也不知道。对呀、啊。哎、欸，还有要找厕所。那是从屋顶掉下来的吗？我刚看到有雪在滚。不知道哪一家好。哎、欸，要关了吗？好。你看。